继续来看国造唱水舰第一代的原型舰海鲲号，伫9月28来落水。这个唱水舰专案的召集人王曙光进前来透露，讲有一个立委为了一寡暴利，一直咧舞，一直咧阻碍。海军的前顾问郭曙就直接来点名，讲这个就是国民党的立委马文君，讲马文君是美国的立委，马文君是指名王曙光来呛声，讲为着要证明清白，愿意来对赌性命。是郭曙甲回应，讲请马文君先讲好清楚，是不是有甲机密的文件摕互外国人？今天本人马文君如果有曾经找过黄曙光，为了蝇头小利，不要说蝇头小利，如果有跟他要过任何利益，我切腹自杀。如果没有，请黄曙光切腹自杀，可不可以？人觉着起一个被韩国做战男的负责人王曙光用性命来受诉，那样立委马文君是真不满，这几天伫网络上轰称作是美国立委。你身为海军的司令，你都当过，你不应该考量这些安危吗？你放了一个话，然后全部躲起来。唯有把情资给中共，我也切腹自杀。黄曙光出来面对。你有没有把这些东西送出去？你有没有害我们这些来帮我们国内造潜舰的朋友被抓了、被抄了，公司被封了？假如这件事情是事实，你就辞职，因为你不配做国民。AD 指控马文君的海军前顾问郭曙嘛走过北检控告加重诽谤，严格马文君透露郭曙和王曙光的关系。为什么他可以在我们的海军总部可以颐指气使，叫所有的军人去跟他做报告？他甚至开会的时候都坐在司令的旁边。我跟黄曙光他家人认识的时候黄曙光是中校，跟我从官校，可能官校我们都只有见过1、2次面，因为他比我高一班，不是我同学。那被指控盗窃秘密的器官，就是在2019年3月，在国防委员会一场机密的会议，马文君被指控会议期间出入讲电话，过程佮抄写机密的内容，而且无要签保密的协定。我想请海军把我没有签的那一张拿出来，好不好？我没有其他的办公室，如果有，我辞职。江南国际机密敢有红盗窃，高检署嘛出动昏案调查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